里奥是谁？不用不用蒙我，我知道是你。因为在我直播间跟我立下过约定的，除了你没别人吧。刚才那首歌的歌名叫做《友君之围》，听起来像个傻逼。你怎么能这么骂自己呢？好不好呀他？还行吧。感觉好像他前几天爷爷怎么又出事了。对，这是刚才有个兄弟点的演员山盟海誓。对，曾经李奥跟我立下的约定是他要一直在我家总榜上，就是只要他掉他要一直在我家总榜待着。然后他从我家总榜掉下去两个多月了，再也没上过。这个约定他忘记了。你要什么时候再往我这总榜爬一爬呀？现在来开播电脑，趁现在没有人往总榜上走一波。不用多了，你就总榜垫个底儿也行啊，把总榜垫个底儿，那个实现一下我们当年的约定。当年你好点也是在我家总榜前三的。这什么？其实说分不开的也不见得。其实感情最怕的就是拖着，越得到中场戏越哭不出了，是否还值得？该配合你演出的我，尽力在表演。像情感节目里的嘉宾任人挑选，如果还能看出我有爱你的那面，请剪掉那些情节让我看上去体面。可你曾经那么爱我，干嘛演出细节？不在意的样子是我最后的表演，是因为爱你我才选择表演这种成全。听好想你，你要送给你的女朋友。排队排队。等一下啊，有个哥们点了个绅士，这个绅士是人家之前早就点了的啦。不开声音，看我动作，真以为我唱得很好听，很专业。